这是一个信社的真空吸尘器，看一下型号是 Z5 Pro。故障描述说使用久了之后，现在续航时间短。测试了一下，高低档都能够正常运行。给它接上原装充电器，看一下充电指示灯点亮，并且有充电电流，那它的充放电都没有问题，我们可以直接给它进行一个更换。第一步，先拆解开下侧底座的位置是它的锂电源部分，先拆掉2颗螺丝。后侧的这个端盖是卡扣进行固定的，需要用刀片以及撬棒将它给撬开。打开后侧的外壳之后，它的里面有2颗固定螺丝需要拆解掉。拆解完成之后，打开底部的这个外壳，也是卡扣固定的。拆解开这个外壳之后，就可以看到锂电源以及保护板的部分。拆掉3个排线，然后看一下锂电源。这款锂电源的保护板兼顾了充放电保护以及控制板的功能。本身它是没有断电保护功能的，所以说可以直接将电池堵与保护板的连接叶片给它拆解开。注意一下，懂正负极的连接叶片给它预留一定的长度，中间电压检测叶片可以直接剪断。拆掉保护板之后，先不要将原来的电池堵给它分解开，找来6枚匹配好容量和内赌值的新动力电芯。这个电芯是国产某个大品牌2000毫安时容量10C 放电倍率的。带电芯的正极给它贴上轻科纸，增加绝缘能力。然后按照原来旧电池堵电极的方向，将6枚电芯放置到电池支架上，并且用胶带将它固定到电池支架上。固定好电芯之后，就可以剪取连接叶片了。先剪取中间电压检测叶片，使用的是 0.15 毫米厚、3毫米宽的镀镍钢片。主叶片使用的是 0.2 毫米厚、7毫米宽的镀镍钢片。可以看一下6枚电芯，每一块电芯的电极不一样，后续会进行一个串联连接。然后将中间电压检测叶片直接焊接到主叶片中间的位置以备用。制作好叶片之后，就可以对电池堵进行串联连接了。首先抛开它的懂正负极，将其余的电芯进行一个串联连接。可以看到电池支架上都标注了中间电压检测叶片的位置，所以说比较容易焊接。如果说对电池堵不熟练的话，可以拍照做一下记录，后续焊接就比较简单。串联完电池堵之后，再焊接上它的懂正负极连接叶片，之后处理一下充放电保护板。因为充放电保护板上我们一开始将它的中间电压检测叶片是剪断的，所以说需要将焊孔中的焊锡以及断裂的连接叶片都给它清除掉。清洁完成充放电保护板之后，将桌面做一下清理，防止引起一个短路的现象。然后将中间电压检测叶片向内弯折90度，之后将保护板放置到新的电池堵上。它的一端是3个中间电压检测叶片，一端是2个，不太容易出现错误。放置好保护板之后，就可以用电烙铁加焊锡将5个中间电压检测叶片以及保护板焊盘的位置给它焊接牢固。连接完中间电压检测叶片之后，用剪刀将多余长度的连接叶片给它剪断，之后焊接懂正负极的连接叶片。一开始预留了一定的长度，剪短之后直接用点焊机将它们点焊到一起。焊接完成之后，这个锂电源的部分基本上就更换电池堵完成了。后侧有一个温度检测电堵，将它贴紧，然后就可以将锂电源装回吸尘器了。注意一下3个排插它们的方向，装好之后实验了一下能够开机，然后就可以装上后侧的外壳。安装好外壳之后，再实验一下它的功能，点击开始按钮，高低档都没有问题。然后接上充电器，充电指示灯能够正常的充电，没有问题。再看一下多功能表，有正常的 0.9 安的充电电流。这样的话，这款吸尘器就更换电池堵扩容完成。大家有什么建议想法，可以多多关注和留言，我们就拜拜喽。